我们刚刚设计到了这样的情况，以至于这里按钮是可以按的。可是按了之后呢，就变成一个黑黑的画面。然后呢，哇，接下来我怎么回去啊？这边有一个倒退的按钮。哦，请你按一次就好，不要按到两次。按到两次，它回到那个桌面之后，哇，就很麻烦。你就必须要再把这个模拟器 reset 掉，再重新执行，有点麻烦。好，先回按一次回来。那清除按钮也是按了，没有任何动作，因为等一下都要先实施。那现在这个东西呢，其实这个按钮叫做 list picker， 不是按钮哈，这个叫做 list picker， 它这边就有个东西可以设计了，有一个属性叫做 elements from string。 elements from string 是要做什么用呢？它就是选单的作用。所以按这个之后，应该是要饮料、主餐两项可以选。所以这个地方，各位就要打饮料，然后呢，打完之后用半形的逗点，不要用中文全形的逗点，然后也不要再按其他空格，然后之后是主餐，啊，两个中间用半形的逗点分隔，然后呢，当你如果这样子玩，按 Enter。你等一下看一下，打完了之后，它这边当然就会重新扫一遍。可是重新扫一遍之后，其实它就可以点击哦，就可以出现。来，我们来点击一下，按进入点餐系统，它可以有了饮料主餐。等一下，有个字地方不对 ，MITAI2Company， 这是什么东西？我不知道这个，我应该上面是写种类。OK， 所以你看哦，我可以点任何一项。它就会回来，只是没有任何作用，因为接下来如果你要让它有作用，就要写程式。所以这个，哎，那个种类的字在哪里？把它往下拉，在最底下附近，你会看到一个叫 title。title， 请帮我打种类。好，那以至于这样子，你可以看一下，这边闪一下之后，你就按进入点餐系统，你就可以看到那个种类了。哦，那字样就按一下。你就可以看到，哎，有种类，然后饮料、主餐，随便选一个，就再跳回去。好，那但是呢，哎，它不是有次选单吗？次选单就是饮料的项目喽，还有主餐的项目喽。那怎么做呢？首先呢，这也是一样，我们要抓两个 list picker 进来，两个 list picker， 啊，我们可以先抓进来，然后一个个来改。第一个 list picker 啊，这个是要做饮料，哎，饮料这边就有一个 elements from string 啊，那大家就要把那几个东西打进去，什么东西呢？就这个红茶、绿茶、可乐、雪碧，中间用逗点做分隔，好，对，把它复制下来，然后到这里，在 elements from string 这当中啊贴上，哎，啊这里按右键怎么没有贴上啊？你就直接按 Ctrl V， 胜利的 V 就可以了。好，打完按 Enter， 然后呢，字当然我会把它设大一点。但是呢，接下来，哎，还有一个 title 要不要改？想说我这边是要改什么？哎，不用哦，这边底下的这个 title 不用改。你想说，哎，我要用啊，对不起，这个要改 ，title 要改，但是 text 不用改。title 要改什么？开头要改饮料，因为那个选单上面的名字要改，哦，所以要饮料。但是这个 text 里面要不要把它删掉？要不要？其实不用，等一下讲再讲为什么。好，然后另外呢，第二个这个是要做那个主餐的选单，主餐选单，哎，也是一样，上面有 element from string。所以各位把 elements from string 这里，我这边刚才预设先打好，不然打字会浪费各位的时间。好，来，那我就把它抠下来之后，把它贴上，一样中间逗点做分隔，那字体我可以设大一点。好，这个字体牵涉到等一下显示的大小。好，然后呢，另外底下的 title 也帮我打入，这个是主餐。打完之后呢 ，text 不用改，
text 的修改。OK， 好啊，但是呢，哎，预设画面没有这两个像按钮一样的、啊，怎么怪怪的吧？预设没有哎、欸，预设没有，请你把它的属性有个叫做最底下，叫做 visible， 可以看到吗？的勾拿掉，它就消失一个。好，等一下，等一下会重新整理，就消失了。那另外一个也是一样，我要把它隐藏起来，所以也是到它底下的 visible 勾拿掉。OK， 好，那但是呢，我们来再改一下东西。我说属性名字可以改，而且等一下会用到的。一个是这个按这个 list pick 按下去之后要做侦测，要做侦测，程式要控制，所以这个 list pick one。我就不要取叫 list pick one， 我把它 rename 一下，叫做 meal， 好吧，这叫做 main 主餐啊 ，main 主要的选单，所以底线 main，OK、okay。然后呢，按钮是清除嘛 ，button， 我把它 rename 成，因为当然程式也要控制啊，这个地方我就把它改名叫做 button 底线 clear。然后呢，底下的 label， 这底下 label 现在是隐藏起来了。你们看到这边有个绿色小小的，不是隐藏，它是我把字清掉的缘故，没有字。所以我把这个 label to 改名叫做 label result， 底线 result， 可以吗？然后呢，这个 list pick to 它是放饮料的，所以我就 list pick to 底线 drink。啊、哦，那 list pick 三它是主餐，那我就把它改名叫 list pick 底线 meal 啊、哦，主餐 OK。好，至少到这，我们该要的界面都已经设计完毕了，唯独就是这个地方的模拟器，啊、哦，这个地方的模拟器，我按了之后，然后就算我选饮料。哎，怎么跳回来了？没有开饮料的选单，因为这就要靠程式来控制，可以吗？好不好？好，这边也请各位设计一下。那设计的同时，我们也先休息一下，因为刚才中间就比较没给各位休息，我们给各位休息15分钟，好不好？好，来，我这边也顺便把它停止。